今天又来给大哥挑机械，今天大哥的要求是13PM256蓝色。来，走，我们去市场看一下这个256货多不多，走吧。Later， 兄弟们，来逛了几圈，找到一个比较合适的，像这种13PM256，然后是蓝色，这台机器是给大哥4450拿下的。然后这台机械也算安排到位了，我现在去1楼测试，没有问题的话就给粉丝大哥打包发走。走吧，我们去1楼。No， 兄弟们，这台机器也测的差不多了，我们先看一下机大侠数据。电池97，然后充电次数是261次。来给大家看一下外观，来先看一下屏幕，来，屏幕是没有划痕的，边框也没有磕碰，看到没有，嘎嘎亮的。然后给大家汇报一下市场行情，美版无损，量级13 Pro Max 128是在4100左右，256是在4400左右，然后电池97以上到100的话，基本上都是4600左右。然后现在快过年了，有很多档口老板都已经下班，提前下班回家了，然后市场的货也没有那么多，机器的选择性没那么多。那废话不多说，这台机器测完之后，我就给大哥送上科膜快充，还有盒子，保修90天，标不实的情况下，不是人为的情况下，我们保修90天。然后我们挑机费是2张，货到了之后，我们支持任何方式验机，如果不是原装机的话，你就可以退给我们的。那如果说是你想买靠谱20原装机的，关注我们。